刷单诈骗四步套路你必须了解。第一步，撒网布局。骗子会通过电话、短信、网络发布虚假信息，声称轻松做任务可以赚佣金，内容涉及点赞视频、购物返利、加关注、帮企业冲数据等等。第二步，出场甜头。事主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加入任务群，群友们个个热情高涨，喊着让群主发配任务，做着点赞视频等简单任务获得小红包，殊不知只是骗子扔出的鱼饵。第三步，磨刀霍霍。群主发布 APP 下载链接，声称想要领取大额报酬，就要进入 APP 做更多任务，而且还要投入相应本金，投的越多赚的越多。最后一步，卷钱跑路。在投入了大额资金以后，就再也不会得到返利，骗子会以操作失误、信用额度、账号冻结等等理由逼着事主继续刷单，一旦被发现，必拉黑跑路。谨记，所有的刷单都是诈骗，刷单本身就是违法行为，不贪图小便宜，不存在侥幸心理，千万不要缴纳任何的违约金、保证金、解冻金，以防掉入低投入高回报的陷阱。如果对兼职信息无法分辨真伪，可以拨打96110咨询核实。